建安五年，正当袁绍与曹操剑拔弩张之际，许多小朝廷也发生了一件大事。国舅董承声称受汉献帝一代诏所托，拉拢到王子服、仲季、吴硕、刘备等一干朝臣，密谋诛杀曹操。不曾想到此事早早便被曹操识破，结果可想而知，除了提前远遁的刘备，董承等人悉数见诛，何足死于非命。东汉中期，陈蕃、窦武二人密诛宦官，虽事败身死，但也赢得了清流名士的一致称颂。董承勇敢地反抗曹操，不惜以性命为赌注，替汉献帝寻找出路，也同样得到了不少人的认可。在小说《三国演义》中，董承就被认定为了大忠臣，然而这终究不是董承的历史面目。抛开《三国演义》的滤镜，不妨看看史书对于董承的描述。据《三国志·董卓传》引注《献帝起居注》记载，晋董公之墙，名将军墓所建，内有王公以为内主，外有董民、成皇以为耿读。董卓在朝中作威作福时，豢养了一帮爪牙，他们狐假虎威，四处为恶，其中就有董卓的弟弟董民、侄子董皇，以及后来的大忠臣董承。董承是汉灵帝母董太后的侄子，冀州河间人，这显然与出身于陇西的董卓一家八竿子打不着。既然如此，董承与董卓又是如何联系上的呢？直灵帝末年，外戚董氏在与何氏的斗争中落败，骠骑将军董仲、董太后等人皆死，侥幸逃得一命的董承干脆投靠了董卓。巧合的是，董卓也曾想着与董太后攀关系，虽说太后人不在了，但他的侄子董承还在，凭借这层关系，董承勉强在凉州军中站稳脚跟，并成为董卓的众多簇拥之一。由于长期与西凉军阀打交道，董承也染上了羌胡习气。献帝东奔的过程中，董承使符节令孙辉以刃挟夺之，杀谤侍者，血染后衣。为了抢夺符皇后的绢布，董卓命人强抢，甚至杀死了皇后身边的侍从，鲜血都溅了他一身。董承为什么要这么做呢？《后汉书·董卓传》与《三国志·裴松之注》给出的解释是，董承后以绢为绳，用以渡过高高的河岸，但这很有可能是董承的一个借口。董卓执政后曾发行大量的劣质小钱，这直接导致了汉末经济体系的崩塌。自是以后，金属货币的购买力大不如从前，而谷物、布帛等实物货币变成了市场流通中的硬通货。作为口粮的谷粟，其物价更是在短短几年内便暴涨了10000多倍。由此可见，福皇后手中的绢布就是一笔非常宝贵的财富。董承抢夺此物，更像是见财起意，更何况做绳之物也有很多，不见得非得用质量很好的绢布。然而董承若仅仅是谋财便也就罢了，他一度还有害人之意。据《后汉纪·孝献皇帝纪》记载，上与公卿不出营，临河遇计，岸高10余丈不得下，意欲蓄马佩系地腰，之后胸服得服后，一手携绢石。董承使符节令孙衍从人间着后，左灵曰：“卿是何等人也？以刀牵之，杀旁侍者，血染后衣。”此处记载与《三国志·后汉书》中对于董承夺绢一事的前后经过大致吻合，说明其增补的细节颇为可信。不难看出，董承一开始就有暗害福皇后之意，只是被左灵识破，这才欲盖弥彰，先杀了皇后身边的侍从，而后又以他事为借口。原因倒也简单，董承的女儿董贵人只是汉献帝的嫔妃罢了。按前面所述，董承的权欲也是昭然若揭的，他当初拒绝曹操迎奉天子，后来又主动接纳曹操，都是为了与白波君争夺权力。至于所谓的一代诏，也极有可能是董承争权的进一步表现。
谈及一代赵始末，按小说中的说法，汉献帝不愿曹操做大，遂通过董贵人联系到了董承，而后他又将讨贼诏书置于衣带之内，让董承以此为据，暗中联系朝臣。所以汉献帝的主观意志在一定程度上能反映出董承的动机。若汉献帝的确授予过董承衣带诏，起码也能证明董承是师出有名的，倘若不是，那就再次证明了董承的野心与权欲。关于衣带诏由来，《三国志》与《后汉书》记载的有出入，这件事的确是存在的，但对于汉献帝的态度，二叔却是各执一词。《三国志·先主传》记载，献帝旧车骑将军董承，辞受第一代中密诏，当诸曹公。这里明确提到，董承宣称自己得了一代诏，有亡命在身，而《后汉书·孝献帝纪》却说，车骑将军董承，偏将军王福，越骑校尉种吉，受密诏诸曹操、董承等人既受密诏，说明汉献帝亲自参与了此事。宋人司马光在见到这两条记载后，果断采取了陈寿的说法，云车骑将军董承称受第一代中密诏。司马光之所以会做出这样的取舍，很有可能是因为他看到了《后汉纪》中的记载，车骑将军董承偏将军王福谋杀曹操，发觉伏诛。在同一件事上，成熟早于《后汉书》的《后汉纪》唯独缺少了受密诏这个关键字眼，说明袁弘也支持陈寿，唯独到了范晔笔下才专门加上了受密诏。如此一家之言，实在难以令人信服。综上，汉献帝从未真正授予过董承衣带诏，可既然如此，董承为何还能拉拢到一些朝臣呢？一来，曹操在朝中安插亲信的行为已经引起了不少朝臣的忌惮；二来，董承贵为国舅，又掌管后宫秀卫，能经常接触到汉献帝。除此之外，董承承受衣带诏也未必就是假的。诚然，汉献帝没有给过董承衣带诏，但曹董二人争权夺利，汉献帝也能获取到一丝喘息之机。就时局来看，汉献帝与董承相互利用的可能是最大的。董承想要独掌大权，走外戚干政的老路，自然要先绊倒曹操。与此同时，汉献帝也乐于见到他们大打出手，以削弱双方的力量。因此，他虽然不能光明正大的给出所谓的衣带诏，却也可以私下暗示，在不留下证据的前提下，甚至不排除汉献帝曾授意亲信来传达自己的意志。这绝非无稽之谈。纵观曹操挟天子以令不臣的这些年，后宫三天两头的出岔子，要说汉献帝没有想法，那是不太现实的。君不见，曹操后来便将自己的老巢迁都置业，却仍将汉献帝置于许都，这未尝不是他与汉献帝矛盾激化的一个表现。彼时已丧失了反抗能力的汉献帝，恐怕也会时常反思，看着挺强势的董承，怎会如此不堪一击？难道和西凉军阀待时间长了，思维方式也被他们影响了？